大姐，我都说了800遍了，不用你赔，我有保险。那我有保险吗？东西什么？哇，恭喜你啊，终于可以开车了。新手新手，只要不是杀手就行。关律师，你看我这耳朵眼都扎好了，我什么时候上轿呀？幸福同志，你的意思是为了配合你的驾照，公司要买一台新车是吗？那倒不是，就是你看我练了这么久的车，那如果一直不开我就忘了。明天星期六啊，啊，加个班。你都坐了好几分钟了。我是个律师好吗？我靠时间赚钱都很贵的，你能不能赶紧开车呀？大姑娘上轿头一回嘛。关律师，你确定让我开你的车？哎，我都说了开呀。那我要是给你撞了，我可赔不起啊。大姐，我都说了800遍了，不用你赔，我有保险。哦，车保险？那我有保险吗？哎，行行行，那我开，那我开车啊，你别害怕。我不害怕，我怕什么呀？你赶紧开，来，拧。挂档。看前方，哎。关律师，今天谢谢你啊，陪我练车。谢什么呀？你学会开车了，对我来说是个好事儿，那我就更省事儿了呀。对呀。我可以给你当司机了。你要当司机啊？那你现在身兼几个职务了？你要是聘请我做司机，那保洁、前台、兼职司机，你看看是不是得加份工资？又想赚一份钱啊？关涛，做个现代人真好。